耶！耶，这不是土雕吗？啊？土雕，你干嘛？你抢我的瓶子干嘛？啊？你捡那么多，那就一点点。我是做惩罚，出来捡五十个。这个瓶子，还有他那个这个啤酒罐。你才五十个，你捡那么多，差不多我七十八个。哎呀，你输给谁了？输那个小姐。好，小姐，那我们一起去捡嘛，走。你不要跟我抢了不？哎呀，这个土条太厉害，这个土条，哎呦，今天我不跟你走一条街了。哎，垃圾桶。你我下来了，你要谁管？滚！他是不是你家放在那里的？哪个放的？刚刚那个阿姨放的，你不用要的。阿姨放的？对，我看到一个，我刚刚走过来的。哎呦，那么多瓶，那去那边。七八个瓶，你分一半给我，分一半给我，分两个给我。我先发现的，分两个给我。我都没放，我七十八个，你拿五十个。我先看见你，你帮我捡一点嘛。帮你捡一点，你这个骗子，啊，平常我都够了。我给你够了，你够了。你这个够了，够五十个了。对啊，差不多了吧，土雕。如果不够，你借几个给我吧，哎，不够你就借几个。这么大的可以抵五个这种贵的。一，这个一个等三个。对呀。这个一个等三个，你看。七个了，八个，九个。够了。哇。你菜刀，你菜刀剪到一把算不算十个啊？算十个瓶子啊？这把菜刀值钱，差不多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2、27、28、29，还差21个，你借21给我，啊，我你借给我，再同你去捡怎么样？来，你做的啊？啊，我做的，来，借21个给我，一起三个，一，23、29是吧？啊，4余3个，啊，6个，还差21个，三个，9个，啊，5个。哦，这个抵两个。哦，这个抵两个。十三个。13。14、15、17、18、19、20个。还差一个，21个，差21个。到了没？好的，借你21个啊！来了，我还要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